加图索自己身带一张黄牌。托蒂，格罗索过他，好的，进去了，亚昆塔，哎，点球，点球，点球，格罗索立功了，格罗索立功了，不要给澳大利亚人任何的机会。伟大的意大利的左后卫，他继承了意大利的光荣的传统。法切蒂、卡布里蒂、马尔蒂尼在这一刻灵魂附体，格罗索一个人，他代表了意大利足球。